大家好，欢迎收看这期的公子视频。最近有一条消息呢，可能没有得到很多人的关注，就是中国证监会向各大律师行发了一个要求，就是要求他们在帮助这些中国企业在境外上市的时候，在这个招股书当中不能够出现任何歪曲和诋毁中国政策、营商环境和司法情况的表述。就是说，这些中国企业在海外上市的时候，他要做解释嘛？解释我一个中国企业在海外上市，到底是一个什么情况？那么这个解释当中不能对中国进行贬低啊。我们看到这个要求当中列出了很多项，其实讲的都是现在的中国现状。比如说，他要求说不能够有这类的描述啊，就是国内法律体系存在不确定性，可能在未对社会公布的情况下生效，可能具有数级力。第二，行政程序和司法审判通过法院或仲裁体系执行的协议，可能比其他国家更加困难，程序旷日持久。三，政府过度控制经济，扭曲资源配置。四，中国经济增长可能不具有可持续性。五，政府的外汇管制严格，哇，连这个都不能提，这不是常识吗？六，外国法院判决和仲裁决策裁决在中国执行可能有困难。七，政府可能干预企业经营。这些恰恰反映出他们最害怕的，就是这些中国企业到海外上市的时候把这些实话讲出来了，他们害怕，所以他们要求说这些内容都是严重不实、贬损、抹黑了中国，要对此高度重视和关注，就是不让这些企业未来在招股书上写出这些内容了，怕这些中国企业把中国的实情告诉外国，影响吸引外资。但是我觉得你不写人家就不知道了吗？这难道不是掩耳盗铃吗？如果很多情况你不讲明的话，那请问这些中国企业为什么得到外国投资者的信任呢？对吧？你这些事都不讲，都掩盖，人家更不相信你，更不相信你的话就更不会投资你了，那当然会影响这些中国企业在海外的上市了，因为有中国政府的严格限制，不让他把实话讲出来。好，那可想而知，未来在海外上市这些中国企业命运是如何的。另外，在今年11月将在旧金山召开亚太经济合作组织的这个领袖峰会APEC 会议。这个会议现在最新的消息是，香港特首李家超被禁止参加。看到这个消息真是拍手称快。美国决定不邀请李家超。李家超曾经担任香港的保安局长的时候就已经被制裁了因为他侵犯人权，打压言论自由。所以在这种情况下，他现在当了特首了，为什么让他出席呢？他就算是特首，就算是跟香港的经贸有关系，但是你已经是黑名单上的人物了，对吧？其实今天你看到 APEC 会议不邀请李家超，这也说明了我们这不只是光看钱了，不只是光看贸易了，我们还要看人权，看价值观，也是美国政府释放的一个信号。我看到有华盛顿邮报把它这个解读说，这是美国在测试习近平就是拒绝这个香港特首来，我看你什么反应，对吧？一步一步的嘛，慢慢来嘛。先拒绝香港特首，未来就是拒绝中国的领导人了。既然香港已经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部分，完全在美国看来是一国一制了，那么为什么还给你开一个口呢？为什么还给你特殊对待呢？对吧？就是过去香港能够享受各种优待，享受西方世界对香港的接纳，这是因为香港的独特的殖民地的地位香港拥有普通法，香港是西方的一员。可是今天被中国直接强行拉走了，对吧？然后成为中国的一个庄脚，在西方内部的一个庄脚，这已经逐渐被认识到了。所以说香港的经济，香港在这个国际舞台上被接纳的程度一定是越来越少的。那么以此推断，香港过去所保持的那个亚洲金融中心的地位当然就是不保了。而与此同时，中国还在各方面，不光是通过香港，通过各种各样的手段去渗透到西方世界。美国的一个民间组织，他们就做出了一个调查报告，说现在中共所资助的一些民间实体
已经渗透到了美国的校园当中，特别是中小学的校园。过去呢，已经在大学校园开始全面的审视什么孔子学院啊这些中国的渗透，但是中小学还没有意识到中共的危险。他们这个组织叫做美国捍卫教育家长组织，他们的这个报告叫小红教室，红就是红色中国，小红教室就是在美国的小学教室里边去宣扬中共的那个意识形态。他们调查了美国34个州外加华盛顿特区一共143所校区，发现了将近1800万美元耗资的相关的活动，有中共渗透的影子。所以中国在各方面把美国当作敌人，当作头号敌人，想方设法的去侵害美国的利益。OK， 不愿意在这个国际舞台上跟美国在平等的条件下去竞争，他们在利用一切可以利用的手段去渗透、瓦解、削弱、竞争，甚至是超越美国，对吧？实现在地区的霸权乃至未来全球的霸权。而这一切又跟中国的老百姓没有任何关系。如果中国是个民主国家，就像日本当初跟美国的这个贸易战，你还有话说。但是今天中国没话可说，所有的好处都是揣进了那些当权者的腰包。所以说普通人在跟美国的对抗当中并没有得到好处，反而是失去了在改革开放期间跟西方不断的融入合作所带来的好处。跟美国对抗对中国普通人没有好处，只有坏处。今年很多中国人还没有意识这一点，还觉得跟美国争霸是有利于自己的，这是错的，是有利于这个政权的，不代表有利于你自己。而这个政权为了跟美国争霸，可能会不惜一切代价，而往往普通人就是这个代价。这个逻辑一定要搞清楚。著名的皮尤中心做了一个全球的调查，针对24个中高收入的国家的民调，最后统计说2/3的受访者对中国都是持负面态度。请问这样的一个对中国的敌意真的是好事吗？对中国人是好事吗？对中国持负面态度的比例在这24个国家当中占有 67%， 也就是说这里边其中包括了那些在这个亲中的那些小国不光只是西方欧美国家，如果只是欧美国家可能这个数字更高，还有一些对中国友善的国家，喜欢中国资金的国家这些国家都加在一起，全部现在对中国持负面态度的也有 67%。 这个数字也证明了中国的一带一路也好，中国的各种对西方大外宣都是彻底失败的。这个报告说大部分人都认为美国是世界上最强大的经济体，而且超过 71% 的人认为中国对这个全球和平跟稳定没有做出贡献，然后 76% 的人都认为中国在外交上从来不考虑其他国家。在瑞典这个数字超过 93%， 而且说这个调查在过去这10年的变化，越来越多的人都认为中国不顾他们国家的利益。其中印度增长最快，到2023年已经上升到 58%， 而且在美国有一半的受访者认为美国的最大敌人是中国，而认为是俄罗斯的只有 17%。 而且最好笑的是，中国是全世界最积极的去宣扬西方这个干涉他国内政，自己反对干涉他国内政。但是全球的民调显示，超过 57% 的人都认为中国实际上就是在干涉他国内政，并没有像他自己说的那么无辜其实看到这个数据我是笑不出来的，我并不觉得很开心，因为作为从中国出身的人来讲，你看到全世界对中国的这样的负面态度，你会觉得很心痛的。但是同时呢，也会意识到大家对中国的负面态度是谁引起的，对吧？谁是罪魁祸首？我们是不是要消灭这个祸源？这样的话才能带来这个世界的和平，才能够让全世界对中国、对中国人，或者是对我们来自中国的人刮目相看。这需要我们共同的努力。好，这期节目跟大家聊到这儿，感谢大家收看，欢迎点击订阅这个频道，我们下期节目再见。